一定觉得之前的歌曲没有这个类的风格，所以他很想尝试，所以我觉得特别好，也会发现一个新的题目。泪被风吹跑，微弱的音响依旧坚强，向着远方。 Yes, I'm no flyer, but now I can fly, and I can the sky. 我希望让观众觉得这次的歌曲是一个很完整的作品，是一个，因为我所说的这个完整，因为之前他已经很完整了，但是这次因为是我们俩初次合作，然后又只有那么一两次的排练的时间，磨合的并不充分，所以我希望给大家是完整的。和着有力心跳加速飞翔，现在节奏刚刚好，血液都滚烫，凝聚力量冲破围墙。 Yes, I'm a flyer。 我的编曲是我自己已经搞定好了的，所以编曲上面没有任何调整，然后唱法上我是按照以前的微光一模一样原版唱的方式，所以我没有什么太多的问题。对，不同的就可能就是之前我一个人唱的时候没有那么多顾虑，然后现在加上他了之后，觉得两个人需要配合很多东西，但是两个人在台上的时候那种气场和之前肯定都不一样，所以我还是挺期待的。